大家好，今天这个视频，我建议男性朋友一定要看完，你将会受益终身。男性最应该练习的，第一个是腿和腰，那第二个是前列腺，因为它不仅会影响健康，还会影响到生育的问题。在这里，我呼吁男性朋友从30岁开始锻炼和养护前列腺。今天为大家从放松到加强整理了一整套的锻炼方法。只要你每天坚持练习上几分钟，让你2个月体能倍增，怎么样？大家想不想来学一学？废话不多说，动作简单不复杂，大家记得一定点一个免费的赞，因为你点赞了是在做一件好事儿，点赞了平台就会更多的分发出去，这样大家都有机会来学会健康的方法。同时一定要收藏起来，因为我怕你现在学不会，一会儿划走了，可能就找不到了。一般前列腺不好的朋友，以下这几个部位比较紧张。咱们先做放松的动作，可以促进局部的血液循环，扩张血管来滋养前列腺。首先，咱们是坐立进行的。咱们坐下来以后屈双膝，然后将膝盖向外侧打开，脚掌心相对。用手去帮个忙，让脚后跟尽可能贴向自己的方向。双手十指相扣，放在咱们脚的前方，左右晃动一下。好，找到一个中间的位置，随吸气，胸腔向前延展，呼气，曲肘，上半身向前向下，到达一个位置在这里停留。有的朋友上半身稍微向前一趴就能感觉到髋关节的位置，大腿根附近腹沟有很强烈的拉伸感，就在一个有拉伸感的位置上停留。也有的朋友柔韧性比较好，就可以把手这样向前伸出去，让头尽可能的向下，在这里去停留。咱们在这里去停留大概1分钟左右，然后回来，去促进咱们整个的骨盆区域的血液循环。双手去帮忙，把2条腿收回来，收回来以后，双脚稍微向外侧打开，可以略大于肩宽，双手在臀部的后方去撑地。手指尖朝向臀部的方向，胸腔向上打开，然后开始做一个摆膝的动作，将膝盖倒向一侧，收回来，反向，不要着急起来，每一次摆到位的时候简单的去停留2到3秒钟就可以。雨刷式，充分的去放松掉咱们整个骨盆区域。平时身体比较紧张的朋友，在去做这个动作练习的时候，也能感觉到，比如说大腿外侧还有咱们的腹沟有一些拉伸的感觉。咱们这样一左一右为一次，咱们去做8到10次。这2个动作帮助咱们的大腿外侧、内侧整个髋关节部位的气血运行起来。接下来的这个位置放松，前列腺不好的朋友一定要把它松开。这里松开了相当于把气血的开关打开了。这个位置就在咱们的腰底，也就是咱们的8髎。在开始之前，我们可以这样半握拳，用咱们指关节这里去刮一刮它。这样去搓热会非常舒服。放松的时候我们需要这样一个工具，有工具的朋友可以下面跟着我一起来做一下，感受一下它的神奇之处。没有这个工具的朋友也没有关系，一会儿会有福利送给大家。那这个泡沫轴对于咱们的这个位置放松能起到立竿见影的效果。做完以后当时就会有轻松舒服的感觉。具体怎么做来看一下。咱们把这个泡沫轴这样放，倒着放在垫子上，双腿在前方这样去支撑一下，双手在后面去支撑一下，然后把咱们腰底部8髎这个位置放在上面，双手去支撑，脚也去支撑，然后开始前后慢慢的滚动。有的朋友这样去做的时候会感觉到非常的酸，这个时候慢一点去滚动，把酸的位置给它轻轻的这样揉开的感觉。我们在这里去滚1到3分钟的时间。在过程中慢慢的吸气，慢慢的呼气，不要屏气。好，这是咱们把这个位置放松掉，
把前列腺气血的开关给它打开。那接下来的这2个动作呢，就是咱们这一整套动作中加强力量的锻炼了，也非常重要，必不可少。通过前面3个动作的放松，再去做这2个动作，会有事半功倍的效果。接下来咱们来看一下怎么做的。接下来咱们这动作呀，需要膝盖分开，可以与肩同宽，或者呀略比肩宽一点都可以。后面的脚呢，可以这样并在一起，保持咱们的髋关节摆正，小腹尽量的向里收起来。双手呢可以选择叉腰，或者呀在前方十指相扣，这样呢更有一个感觉。大家来试一下，咱们慢慢的呀把臀部向下坐，先去找一下感觉，不要很实的这样坐在这儿，而是自己收着一点力，肌肉是收紧的，然后开始发力。发力的时候可以配合呼气，同时收肚子提肛，这样呼气，收肚子提肛向上，臀部跟大腿发力，呼气慢慢的向下落，不要很实的做，要收紧一点力再起，向下向上。如果你能够把这个感觉找到的话，去做上3到5次，就能感觉到我们整个骨盆的区域都在微微的发热，循环呢很快就起来了。来，我们再做几次，吸气慢慢的向下，呼气发力向上，吸气呼气提肛收腹向上向下，提肛收腹向上。咱们通过这样的一提一松反复进行，可以锻炼到括约肌，来增强血液在整个骨盆内的流动，去预防盆腔静脉的一些淤血。它适合各个年龄阶段的人去练习，尤其是这个提肛运动是非常的好，对于前列腺也有按摩的作用，对于它带来的一些压迫呢，也有很好的一个缓解作用。它可以防止咱们附近的一些肌肉变得松弛。那接下来咱们的第2步，需要这样一个盆底肌训练器，来帮助咱们更好的去找到这个提肛的感觉，可以随时练习。如果呢你能用这个器械去做到连续加上100次，你就知道这个帮助有多大，能够锻炼到咱们的盆底肌、内收肌、PC 肌等多个难以练习到的肌肉。男女呢都可以通过以上的动作来提升能力，增强幸福指数。年龄越大的人越做越年轻。由于时间的原因呢，我还有2个拉伸的动作安排在下面咱们开始送福利。之前呢，我们做了2期免费送盆底肌锻炼器的这个活动。那么今天为了感谢大家对我一如既往的支持，我会把这个泡沫轴送给3位幸运的朋友。如何能得到它呢？也非常非常简单，需要3步。第1步关注我，第2步就是点赞收藏，第3步在视频下方评论，你的评论后面有一个点赞，点赞数量最多的前3位我就会送给大家。如果大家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请您给我一个免费的赞，同时呢收藏起来，把它转发给身边有需要的朋友和家人。咱们通过这个视频去帮助到更多的人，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我是坤坤，咱们下次见。大家好，今天咱们来分享一个保护前列腺、改善妇科问题的锻炼方法。只要你按照这个方法做了，让你2个月体能倍增。这个动作可以去促进局部的血液循环，加强会阴部的肌肉舒张和收缩，减轻局部的充血和水肿，还可以保持前列腺以及子宫功能的良好。而且呢，这个动作非常简单，只要你愿意学，花个2-3分钟的时间就能学会。学会了以后，每天睡前花上10分钟，躺着就可以锻炼了。下面呢，我们来把这个动作分享一下。这个动作叫做抬腿功，它是源于太极拳当中演变的一个方法。接下来呢，我来示范，大家一定要好好的看一看，记得收藏起来。如果看一遍学不会，收藏起来可以随时翻看学习。咱们选择屈膝仰卧下来，双手呢置于丹田处，在咱们肚脐的下方，护住小腹，
然后开始把大腿这样垂直于地垫，小腿呢也抬起来，平行于地垫。其实呢，形成了2个90度，大小腿90度，大腿与咱们的身体也是90度。放在这儿呢，先做一次自然的调息，也就是说自然的呼吸。平时怎么呼的，现在就怎么呼。我们为了让身体呢去感受这个状态，有个注意事项，双手置于丹田处，它是要发力的，咱们的腰呢永远是贴实于地垫，而不要离地。好，在这里吸气自然的放松，呼气的时候发力。发力呢做3个动作。第一个动作，收肚子向下沉，把咱们的小腹不断的向下沉向地垫。第2个动作，勾脚尖回来。第3个动作，收会阴，提肛向上，这个感觉。好，完整的做，吸气放松，呼气沉肚子，勾脚尖，提会阴，提肛向上，吸气还原，呼气再来，肚子向下沉，勾脚尖，提肛，收会阴。如果之前呢有练习基础，能力比较强的朋友建议在每一次呼气末的时候呢，再坚持2到3秒，像这样，吸气准备，呼气收肚子，勾脚尖，提肛，收会阴。现在我好像已经呼完气，没有力气了，在这里呢再坚持2到3秒，用力的挤出身体的浊气，吸气放松。大家这样去做上几组就会发现这个动作的奥妙之处了，对咱们的身体还是有一定强度的。一般的人坚持不了10分钟左右，咱们呢可以以8次为一组，去练习3到5组。有能力的朋友可以给自己再多练习2组，坚持每天10分钟到15分钟的时间。组与组之间呢可以休息，但是休息的时间不宜过长，要保持这个肌肉的这种唤醒的状态，效果是最好的。我为了录制给大家分享的这个视频呢，已经坚持练习10多天的时间了，效果真的是非常好。动作熟练之后，建议用上这个盆底肌的锻炼器，你能用这个器械连续加100次，你就知道帮助有多大。大家如果家里没有的话，视频后面我会送出福利。这个动作能锻炼盆底肌、内收肌、PC 肌等多个难以锻炼到的肌肉群。男女呢都可以通过以上这个动作来提升能力，增加幸福指数。年龄越大的人越做越年轻。上个视频我们已经选出了3位幸运的朋友送出，因为能力有限这个视频照样会选出3位幸运的朋友送出。当然了，也是为了让大家可以更好的锻炼，拥有一个健康的身体。希望收到的朋友一定要坚持锻炼。那怎么得到呢？非常非常简单，只需要3步。第一步就是点赞收藏，第2步呢关注我，第3步在视频下方留言，然后在留言的后面有一个点赞，点赞量最多的前3位我会看到送给大家。希望大家点赞收藏，需要的话一定要在评论区下方留言。同时呢，大家把这个视频可以转发出去，给身边需要的朋友和家人。咱们通过这个视频让更多的人看到，帮助到更多的人。谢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我是坤坤，下次见。大家好，我是坤坤。今天的视频干货满满，无论男女都适用，尤其是男性前列腺有帮助，可以有一个立竿见影的效果。今天呢，给大家分享的是睡前做的长寿功，每天10分钟，呵护前列腺，强腰助睡眠。动作非常简单，大家记得圈个3连，点赞收藏，为自己保存下来，可以反复观看。一般呢，前列腺不好的朋友做完动作之后，会感觉到气血的充盈，非常的轻松。大家看一下怎么做的呢？我们首先呢，平躺在床上或者是瑜伽垫上，然后呢，双腿膝盖弯曲，我们把膝盖向两侧打开，脚掌心相对在一起，膝盖打开到你认为最大的程度，两个脚掌呢，这个时候正好对着的是我们的正中线，然后让我们的脚后跟尽量的往臀部的方向会阴部靠近，然后双手我们可以轻轻的放在小腹的上方，手掌心呢可以放在小腹丹田的位置上。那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应该知道这是一个什么动作呢？
没错，就是环阳卧。有很多朋友呀反馈说，练习一段时间之后，腰部呀也不凉了，腰椎呢更舒服了，睡的都更好了。那在练习过程中有一些常见的问题，我整理了一下，给大家呢讲透了。首先呀，我们第一个就是膝盖打不开，稍微的打开一点呢，就会感觉到咱们大腿内侧有非常强烈的拉伸感，感觉这个髋关节呀非常的紧。我们可以呢在两个膝盖的下方呢垫上比较厚的毯子或者是枕头，支撑到我们的膝盖，这样呢这个位置上就比较容易坚持，利于循环渐进的把我们的内侧肌给它拉开，疏通内侧的肝经和肾经。那第二个问题就是我们在练习的时候，感觉脚后跟呢不能靠近会阴部，这个呢也没有关系，要根据自己的情况、自己的程度，能放到哪里就放到哪里，尽量去靠就可以了，也是需要循序渐进的。接着第三个问题就是我们两个脚掌去相对在一起的时候，有的朋友呢可以非常轻松的从我们的脚尖儿一直到脚后跟儿都贴合在一起，但是有的人啊可能只能脚尖儿贴在一起，就不能够把脚掌呢合在一起了。如果你的脚后跟实在是没有办法在一起，最起码我们要保证脚尖、前脚掌是合在一起的，这样呀能够保证咱们的一个肾经的涌泉穴它是相合的。我们呢再逐步慢慢的去努力，把我们的整个脚掌试着呀去贴在一起。那接下来第四个问题就是我们手掌放的位置。我的建议呢是可以放在小腹的丹田上，或者是肚脐上都可以，也可以把手呀这样压在我们的后腰，把我们的手呢放在肾区的位置上。那小腹丹田是藏经之所，那肚脐这儿呢神阙有健脾强肾的功效。那我们把手呢直接压在咱们的后腰上，也说过腰为肾之府，这个动作呀也叫补肾法，结合了环阳卧。那这样呢能够更好的去温肾到我们的二肾，也能够让我们的腰部呀变得更加温暖起来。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去调整咱们手放的位置。环阳卧的练习主要是疏通了肝肾二经，让肾经呢形成一个循环，帮助身体打开排毒通道，前列腺更干净更健康，也是一个非常好的道家养生功法。也许你刚开始练习动作还不到位，但是呀没有关系，重点是一定要坚持，去慢慢的感受身体的变化。另外前列腺不好的朋友，日常一定要多做一做提肛的练习，通过一提一松反复的进行，可以去练习到括约肌，增强血液在整个骨盆内的流动，预防盆腔静脉的淤血。它适合呀各个年龄阶段的人去练习。那这个提肛运动呢，对于前列腺来说也有按摩的作用，对于它带来的压迫可以起到一个很好的缓解。很多人在练习的时候找不到这个提肛的感觉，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借用上这样一个盆底肌训练器，给大家圈出来。家里没有的可以到下面的橱窗看一下，用它呀可以随时去练习。这样我们练习的时候就能够练习到我们的盆底肌、内收肌、PC 肌等多个难以锻炼到的肌群，男女都可以通过以上的动作来提升能力，增强幸福指数，年龄越大越做越年轻。那下一期我们继续分享环阳卧的升级版混元卧，大家记得关注，这样呢视频分享出来以后，系统会第一时间推送给你。为了帮助大家可以更好的练习，在视频的最后我还会送出3个，怎么得到呢？第一，要成为我的粉丝；第二呢，点赞收藏这个视频跟着练；第三呀，在评论区留言，我会在评论区选出3位幸运的朋友送出。我是坤坤，关注健康更会宠粉，我们明天见。大家好，我是坤坤，今天的视频啊干货满满，无论男女，看完你都会受益终身。它就是有名的凯格尔运动，在古代也被称为回春术，对于前列腺、子宫都有非常好的帮助，尤其是对于前列腺来说有直接的刺激作用。有很多朋友通过这个锻炼来康复前列腺，
没有问题的朋友呢，通过这个锻炼也可以帮助你预防远离前列腺问题。大家记得一定点赞收藏，为自己保存下来，因为我怕你呢现在没学会，一会儿划走就找不到了。下面我来详细给大家讲解一下。那咱们呀，首先的第一步是要找到目标肌群，然后才能让它动起来。怎么找呢？第一点，咱们去找到自己的盆底肌。憋尿是一个最好找的方法，在小便的过程中尝试夹断尿流，感觉收紧的那块肌肉就是咱们的盆底肌。那第二个是肛门括约肌，尝试提肛运动，这个呢相对简单一点，比如想大便的时候，尝试忍住不让它出来，这部分肌肉就是咱们的肛门括约肌。好了，那现在呢，咱们2个目标肌群都找到了，接下来咱们就让它动起来。咱们呀选择跪姿，在瑜伽垫上去进行，双膝盖分开，与肩同宽，但是2只脚呢是这样并在一起的，臀部先坐向脚后跟，双手十指相扣，在头顶的方向这样去伸展。基本动作准备好以后，最重要的就是配合呼吸去练习。随呼气的时候，手臂向下，同时提肛收会阴，发力，把咱们的骨盆向上，是这样一个状态。这是咱们的准备动作，随呼气，手向下，同时抬高臀部，离开脚后跟，让咱们的骨盆呢用力向上顶一下，好像咱们的臀部收得很紧的感觉，骨盆有一点向后倾，像这样。呼气，吸气，呼气，一定要记得提肛、夹臀、会阴收缩向上提，配合咱们的凯格尔运动。大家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呀，注意咱们的肚子一定是收紧的，臀部和大腿也是发力的。大家呢尝试着去做一下，找一下我说的这些发力点，一下子就能明白了。这个动作呢，其实真的是特别的好，通过这样的一提一松，去锻炼到我们的盆底肌、括约肌，增强血液在咱们整个骨盆内的流动。一定注意，我们每次起来的时候，更多的向内收一收小腹，把咱们的肌肉呢，好像是由里向外的一个紧致。对于男性的前列腺有一个很好的按摩作用，对于它带来的压迫呀，可以得到一个很好的缓解，可以防止附近周围的肌肉变得松弛。同时，对于咱们的肩背、腹部、臀部以及大腿都有一定的锻炼。如果你找不到感觉，或者是想要加强练习，可以呢用上这款盆底肌训练器辅助去练习。家里没有的，在评论区告诉我，我会免费送出3个。这个工具呢非常小巧，可以随时练习。如果呢你能用这个器械去连续做到加上100次，你就知道呀这个帮助能有多大。它能够锻炼到咱们的盆底肌、内收肌、PC 肌等多个难以练习到的肌群。男女都可以通过以上的动作来提升能力，增强幸福指数。年龄越大的人越做越年轻。我把今天的好物给大家圈出来，盆底肌训练器，大家记得呀，先加购收藏，以免划走找不到了。由于时间的原因，我把几个拉伸的动作安排在下期再拍。下面呢是福利时间，为了感谢大家对我一如既往的支持，我会把这个盆底肌训练器送给3位幸运的朋友。那怎么能够得到呢？非常非常简单，需要3步。第一步，关注我，成为我的粉丝，我才能宠粉。第2步，点赞收藏。第3步在视频下方评论，告诉我你需要这款盆底肌训练器。在你自己的评论后面呢，有一个点赞，这是你自己的评论点赞量，点赞数量最多的前3位，我就会送给大家了。那么关于本期提肛练习前列腺的方法，你认可吗？如果觉得视频对您有帮助，还希望您可以收藏、转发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我是坤坤，关注健康，更会宠粉。我们明天见。
大家好，我是坤坤，大家可以每天抽出10几分钟的时间来进行这一套训练，坚持练习，对于前列腺带来的尿频、尿急等症状会有很好的改善。接下来看我示范，敲丹田的过程中也可以配合我们的凯格尔运动。首先，我们要找到丹田的具体位置，丹田在我们肚脐下3寸，大概是3个横指这样下来的这里。找到它以后，我们怎样去拍打它呢？双脚分开。可以略大于肩宽，然后我们做一个骨盆的后倾，骨盆的后倾是这样。假如说我们骨盆上有一杯水，把向后倒出去，这就是一个骨盆的后倾。在骨盆后倾的状态下，微屈一点点膝盖，然后找到丹田位置，双手握空心拳去拍打。在过程中配合我们的凯格尔运动，收缩向上提，效果会更好。收缩向上提以后，这里能够感觉到开始发硬了，然后去拍打。这样拍打，我们以40次为一组，每天可以去练习3组。拍打的力度和速度可以先由轻缓到加快，到一个你可以接受的幅度。今天的视频先分享到这儿了，我是坤坤，下次见。大家好，我是坤坤，欢迎来到君莫瑜伽养生课堂。今天我们要讲的是前列腺方面的问题。很多男性朋友啊，前列腺不好，会产生很多的问题，比如说腰酸背痛、起夜、上厕所，小便有尿不尽的感觉，甚至尿分叉这些情况。那其实前列腺的问题对男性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它的重要性不亚于子宫对女性的这方面的影响，所以男性也要建立起来，这个意识，很重视和保养起来。第一招，看我做示范。第一招呢，是我们经常用的一个敲打的方式，双手握空心拳去敲打。那具体应该怎么敲，然后如何去敲，这个很重要。大家看一下我的示范。我们骨盆现在在正中位，这叫前倾，这叫后倾。你去想象骨盆上面有一杯水，如果往前倒叫前倾，往后倒叫后倾。那这个位置上我们需要骨盆的后倾这个状态，然后后倾的同时屈一点膝盖，然后去感受，去拍打腹部。小腹的位置，这个位置就是我们俗说的丹田的位置。那丹田应该怎么找呢？在肚脐下方横着大概4指的区域，在这里，这样去敲打。然后在过程中，我们需要收缩盆底肌。之前有给大家讲过盆底肌在哪里，它在骨盆区一个像吊床的肌群。那有的人说我应该怎么收，感觉不到它，你可以试一下提肛。就是将它向上提，比如说你想要上厕所，现在不能去，收紧向上提的感觉，收缩着，然后骨盆后倾，这样去拍打丹田的位置，小腹上，肚脐下面的位置。你边去拍打的时候，你会感觉到这个地方有点硬啊，就是这里。这些细节一定要注意。第一个细节，骨盆要后倾；第二个细节，找正位置；第三个细节，收缩盆底肌，收会阴部，收提肛向上啊，这是3个细节。记住，然后去敲打40个为一组，3组，对于保护前列腺是一个非常好的提示。大家在看我视频练习的过程中，有任何问题一定要发私信和留言，我会看到的第一时间之内给你回复。希望这些练习的好处都可以体现在你自己的身上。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视频，欢迎你点击收藏、转发或者是关注。谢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次课见。好，我是坤坤。很多男性朋友都有前列腺不好这种情况，以及肾气不足、阳气不足，也会导致很多问题的出现，例如浑身乏力、腰酸背痛，甚至夫妻生活不和谐等等。今天呢，教大家一个动作，可以去改善我们前列腺的这些问题，提升肾气，巩固阳气。这个动作叫做踮脚提肛运动，因为我们的脚底有涌泉穴，而涌泉穴呢被誉为血中之海，而提肛的练习呢可以固肾气，锻炼前列腺。大家在学会之后，可以每天早上跟晚上分别去练习，至少50次以上。好，接下来看我的示范，我们选择站立去进行，双手可以叉腰或者在身体两侧自然放松就好，脚趾尖朝向正前方，脚的边缘外侧平行。我们要配合呼吸，可以事半功倍。随呼气的时候提肛，呼气提肛，并且抬脚后跟向上离地。吸气时慢慢回落。
呼气，提肛向上，并且抬脚后跟，吸气回落。再来一次呼气，吸气。给大家示范了几次，希望大家可以学会去每天进行练习。这个提肛踮脚的动作可以去提升肾气，收摄阳气，而且去改善前列腺方面的问题。好，今天先分享到这儿了，我是坤坤，我们下次课见。冬季男性养生最怕3件事儿，做好这3点，好好呵护前列腺，不用花大价钱。进入冬季，身体的抵抗力呢和免疫力相对来说会下降了，从而呢导致前列腺的问题容易反反复复。前列腺被称为男性的生命线体，所以男人养生首先要护住你的生命线。越来越多的男性被前列腺的问题所困扰，多是因为受不住3种诱惑。接下来给大家整理听一下，建议先点赞收藏，以免后期找不到了。诱惑1，酒精的诱惑。喝酒总是许多人无法避免的。当大量的酒精进入前列腺时，会加速血液循环，扩张人体的血管，盆腔充血会变得严重，从而导致前列腺问题的加重。建议控制饮酒，一定不要去酗酒。诱惑2，夫妻生活的诱惑。夫妻生活过于频繁，会导致前列腺长期充血，还可能会导致肥大和增生，从而引发一系列的问题。诱惑3，辛辣食物的诱惑。吃辛辣等刺激性的食物会刺激前列腺，引起血管扩张、充血甚至水肿，长时间很容易会引发前列腺炎。当然了，除了这些诱惑之外，如果身体本身有一些炎症，特别是前列腺附近的器官有一些炎症，一定要及时就医，避免交叉感染。呵护好自己的前列腺要做到以下3点。1，适当的有目的的锻炼。今天我们依然来分享一个养护前列腺的动作，可以有效的促进骨盆区域的血液循环，以及通过呼吸的配合，达到一个腺体按摩的功效。这个动作我们选择跪姿去进行，膝盖稍微分开一点，可以稍微分得开一点，让我们的脚并在一起，这样的跪姿。双手可以叉腰，也可以在体后这样伸直，这样的话会强度大一些。我们先双手叉腰，然后让我们的骨盆向上提，小肚子的位置收点力气，收着我们的骨盆向上，臀部也是收紧的，向下，然后小腹内收，骨盆向上提，这样立起来。每一次向前的时候可以把我们骨盆稍微向前顶一下，你会感觉到腹沟的位置有一定的拉伸，向下放松，向上提，腹部收紧，腹部收紧，小肚子要收紧，腹部收紧，把我们的骨盆提上来，然后我们后面的臀部在这里也是收紧的一个状态，向下的时候放松，向上。我们这样去做8次为一组，可以去练习3到5组。每做一个动作的时候速度可以稍微慢一点，但是要感受到我们肌肉的收紧，促进骨盆区域的血液循环。第二一点，也是咱们经常说的，一定避免久坐，为前列腺减压。如果迫不得已一定要长时间坐着做到1个小时的时候，记得起来走一走。第3，多喝水排尿，达到调养前列腺的目的。那么咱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希望大家看完视频之后，可以把视频的内容分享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并为视频点赞，记得长按一个超级赞。如果没有关注的朋友，点点关注，谢谢大家。我是坤坤，下次见。大家好，我是坤坤。生殖系统方面的问题一直是比较困扰大家，而且想要锻炼又不知道从何开始练起的一个问题。像女性的妇科炎症、月经的紊乱，比如前期或后期，男性前列腺方面的一些问题，像这些都跟年龄的增加、环境因素以及我们说的压力，就是你的植物神经的交感神经跟副交感神经系统的这些问题都有关系。
今天呢，坤坤教大家一个动作，可以很好的去增强体质，同时呢，去改善我们会阴区域的血液循环，而且这个动作是可以拉伸到肾经的，有肾经上的好几个比较重要的位置都可以得到刺激。好，接下来看我给大家做一下示范，我们选择坐立去进行，然后先屈双膝回来，让你的脚后跟尽量去靠近会阴的位置，然后双脚向外打开，膝盖向外展开，脚掌心相对，双手十指相扣放在脚的两侧，保持坐骨压地，脊柱向上延展，肩膀放松，然后让我们的腿部上下颤动。这个体式叫做蝴蝶式，我们的两条腿就像蝴蝶的翅膀一样去扇动。在整个过程中保持脊柱的延展，去帮助骨盆区域的血液循环加快，尤其是刺激到会阴的位置的血液循环。我们这样可以先慢一点去拍打，然后根据自己的情况一点点加快速度和力度，让连续的去拍打，大概30秒到1分钟的时间就可以停下来，然后再来做第二组。我们每一次练习呢，去根据自己的情况练习3到5组就可以了。练习完以后，双手帮助两条腿并在一起，放松。这个动作学会以后，大家一定要尽快的练习起来。如果你的妇科不太好，或者男性前列腺方面不太好，就不要再拖了，一定要坚持练习。我是坤坤，下次见。